你好，欢迎收看3月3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不少民众选择以花东作为旅游首选，而为了振兴花莲市金三角热闹商圈，花莲县政府和花莲市形象商圈发展协会串联多家业者，启动了城市漫游季2021下午茶节活动，推出了6个场次、3款的午茶套餐，搭配城市走读，期盼可以邀请游客深入巷弄，来一趟城市小旅行。花莲县府为抢攻中高端客源，与花莲市形象商圈发展协会合作举办城市漫游季下午茶节记者会，由创意主厨李建和介绍花莲风格午茶，世界杯拉花大赛台湾区冠军林绍兴制作创意咖啡拉花揭开序幕，期盼借活动来振兴花莲市金三角商圈巷弄内的在地美食及巷弄文化。在去年年底，我们更加在这五个季的主轴之下，我们提升了慢精品花莲，希望在去年的焦虑的心情以及沉淀下来享受到台湾的美好的时候，我们希望大家认识了花莲，来到花莲能够慢下来，停下来。最感谢就是我们商圈协会的这些老板老板娘们，他们愿意无私的把自己的产品贡献出来，透过我们的创意主厨把它重新排列组合，一加二一定等于三吗？不一定哦，创造了无限的可能。可能在未来客人在喝下午茶的时候，他会想说，哎，这个里面是什么产品？我们吃不出来，因为它已经重新赋予了新的生命哦。这就是我们想要的。我自己本身是民宿主人，我常被客人问说，老板娘，我还有半天的时间，哦，那我可以去哪里走走看看玩玩？其实花莲有很多，包括花莲市这边，其实有很多深度的景点。很多老故事，包括我们店家丰兴鼎铺的董娘在这里哦，他们有很多故事可以透过我们的走读老师把它深切的讲出来。下午茶游程结合在地年轻人专业职人的咖啡、花莲近百年的名产店、甜点跟咸点制作成下午茶，三个主题的游程包含英式、中式和台式风格。3月、4月共有6场次，每场时间下午2点至4点，由专人进行知性文史导读，走访花莲文学地景，寻访文青老建筑及探索深入花莲的土地印记，邀请民众体验花莲的精致与悠闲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